骤起，越梁边，守我山河。智者不惑，仁者不忧，勇者不惧。天宫九世，机关势无双。悬壶济世，一行四方。蛟峨之身，颠倒乾坤，开合有度，纵横自如。烟骤起，月榜扬鞭，守我山河。又犯了，保这位将军。将军大恩，你在做？我可见到你了。逆贼！还送死！哼，我这把枪，没有人能挨上两下。受死吧！哼！
击，真无趣。凡人，在此绝境，汝之生死尽在我手。内强经脉，融汇百家绝学；外壮筋骨，置你死地而复生。如今你已血精一髓，我有家国大任托付于你。解决掉眼前的蝼蚁，日后自会相见。是啊，大伙儿抬头。哎，嘿，真龙将，几年不见。这么说，你现在是个你。还是这。真龙将军。这是我分内之事，我与将军不瞒二位。你上点战升级技能。进入技能养点战全部升级。且慢。我去，蒙毅别去，保护你是我的职责。都别争了，敌人来。刚才外面是什么人？此处将军，我叫金，我们身上无妨。哎，将军，等一下，
战马与人须得心有灵犀才能发挥最大威力，这里有三匹马。什么人？一尊强醉难楼月，感慨长饮恐过杯。原来是府主故人呐、啊！失敬失敬。什么人？此处韩府，现。这位将军啊，我已听寒气。交手官印也好，蒙毅，无比正蒙我蒙将公主，韩某不敢当主蒙将金大秦两位哥将军既有真说的有理，说得好，最后要是将军蒙几位真龙将师门，你封将军诸侯。正子瑜将军可我替。上的守护，明玉愿以此物答谢将军。公主不可。世事难为，倒是有将军相伴，在这柳下村也可自在快活，让人好生羡慕啊。公主，你休息一下。他们似乎没有伤害我。请入。你又怎么？少侠来的点这儿强化装备，我也跟你有劳。敌人太多，你们先去王城。我不要，蒙毅，我只想和你在一起。将军，敌人追上来了。
公主情深，蒙以万难成全，末将起誓，愿守护公主一生一世。你带他先走。蒙毅，我会一直等你，你一定要来找我。此处已经安全，杨老弟。事发突然，边境只要记住，出门在外，日后若有困难，多余装备可以喂马。